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画一张仙客来与小鸡。双钩先把花头画，花瓣形状似兔耳。花开，每瓣都不同。花蕾底部把花托，叶子也用双钩法。朱标花瓣来染它，尖儿深下浅过渡好。叶子绿色，把它染。三只小鸡来看花。边看边聊，在玩耍。
夜襟穗钩皱褶显，顺手边缘点上点，土地赭石来渲染。这张画作就画完，喜欢点评加点赞。